一路上开过来就能看见路边好多大石头，都是当时地震的时候从山上滚下来的，还在这儿堆着呢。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甜派原理频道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四川汶川，距离2008年汶川大地震已经过去了快20年。那么今天的汶川是什么样子呢？我们一起去看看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儿是北川市曾经的广播电视局。地震发生的时候，6层的办公楼咵就塌了。而好巧不巧，当时在县委礼堂有个摄像机正开着，他就拍下了人们努力自救互救的珍贵画面。右手边呢像个综合楼，它是以前的北川社会事务服务中心，同时也是青少年活动中心，也是惠民帮扶中心。当地的居民呢就管它叫3中心。以前这儿也是人来人往的，人们来这儿办事儿啊，买东西啊，孩子们来上兴趣班啊什么的。现在我们来到了北川职业中学原校区，右边是行政办公楼，左手边是教学楼，中间的是学生宿舍。2008年5月12号，原本下午3点是要上课的，但就在14时28分，地震了，一震楼梯就塌了，楼上困了300多名学生。在老师的带领下，大家撕开床单、被套，连成绳子，从楼上滑下来，转移到了安全地带。但是宿舍楼的1楼完全垮塌，也有90多名学生被埋在废墟下，而绝大部分孩子没能等到救援队伍到来。地面隆起造成的变形，这儿其实是有个坡，然后前面的地又鼓起来。这其实就是一个垂直位移约1米的地表变形。然后在距离县城不远的沙坝村呢，还有一处地震断层，最大垂直位移达到10.5米，就已经跟悬崖差不多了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北川县原来的中医院，地震发生的突然，当时医护人员和大量医疗物资都被困在了废墟里。海南救援队用生命探测仪，经过139个小时的搜救，才把被困的医生救了出来。这边原先是北川信用联社，楼顶还有个大钟，每到整点的时候就会敲钟。但地震过后，整栋楼就全部垮塌了，因为楼板是一层一层摞着塌下去的，相当于下层的人就被埋在底下，所以救援人员是从楼顶凿开了洞才能把幸存的人救出来，所以这儿也被称为生命之洞。这是另一个办公楼，原本有5层，整体垮塌，有16人在此不幸遇难。地震之后还引发了很多次生灾害，比如洪水上涨、堰塞湖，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街道两边还有泥沙堆积的痕迹，就是被洪水冲刷掩埋过后的样子。我们现在经过的建筑是曾经的北川县卫生局，这儿有5名员工遇难，4名员工不同程度的受伤。但即便如此，他们先后救治了22000余名轻伤者和8100余名危重病人，在危难关头依然履行着救死扶伤的职责。这边的电信家属楼倒是没塌，还相对比较完好，可能一个是因为小开间的门面房支撑点更多，还有是因为增加了柱子的设计吧，抗震性能就会好一点。北川老县城呢，还分为老城区和新城区。我们今天看到的是北川老县城的新城区，大概是在90年代开发建设的，是1952年从北川宇里镇搬迁到这儿，然后新建的，面积大概有0.35平方公里，分布着24家机关单位、2所学校和居民区。为什么北川老县城的受灾会如此严重呢？其实就在地震前，这儿还是个山清水秀的好地方。首先，北川县城是5.12地震中唯一一个位于断裂带正上方的县城区，也就是城市直下型地震。
其次，它周边的地形吧又全是山，所以就很容易引发山体滑坡啊、岩石崩塌啊、堰塞湖什么的，还增加了救援难度。地震发生时，老城区后方的岩石山体崩塌，将老城区5条街道、20多家机关单位、2所学校以及部分居民楼整体掩埋，并向前推挤了200-300米，瞬间就形成了数十米高的废墟，许多生命就此消失，近2万人不幸遇难。另外，县城本身是坐落在河滩松散的堆积物上面的，老县城直线距离3公里处山体崩塌，阻断了尖江，还形成了堰塞湖，河水不断上涨，甚至随时可能决堤。万幸的是，经过大家的共同努力，堰塞湖成功泄洪，不然啊，下游的城市可就要遭殃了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曾经的北川大酒店。为保护地震遗址原貌，北川老县城还委托同济大学制定了遗址保护规划，在震后对建筑进行了一些防护性加固。比如我们现在看到的北川交通管所，就是震后第一个进行应急支撑加固的建筑。现在我们来到了遇难者公墓。当救援队伍进入北川县城时，从废墟中清出了大量的遇难者遗体。由于当时出城的道路被滚落的巨石阻断，大批遗体无法及时运出火化。可天气又越来越热了，如果不尽快处理，可能会引发重大疫情。为尊重遇难同胞，也为防止疫情发生，便在这儿将所有遇难者集体安葬。愿逝者安息，生者坚强。后面那座山是景家山。地震发生时，山体大面积崩塌，巨石倾泻而下，而那山下正是北川中学的新校区。当时有2个班的学生在县委礼堂参加全县青年创意表彰大会，还有1个班的学生在操场上上体育课。除了这些学生幸免遇难，其余在校学生都被埋在了巨石之下。事发突然，仅10几秒的时间，巨石就朝着学校砸过来，于是就仅剩一个篮球架和迎风飘扬的国旗屹立不倒。地震发生的时候是2008年，今年已经是2026了。如果当时那批遇难的孩子真能投胎转世的话，今年也该高考了吧？在这个遗址这儿工作的讲解员，有的人是老家在这儿，地震时正好赶上他们出去上大学，避开了这场灾难。然而，有的亲人不幸离世，也有的亲人是灾难中的幸存者。当完成学业之后，他们选择再次回到这里，就在这儿为来访者讲述自己的家乡，讲述身边的生命教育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2栋教师公寓楼，是由同一个施工单位按同一张设计图建造的。就这个受损情况来看呢，一部分是粉碎性垮塌，而另外像厨房、厕所这样的小开间则相对保存完好。所以万一大家碰到地震，记得躲到面积小的房间里去。接下来我们来到了北川县林业局办公楼的1楼，有个顶呱呱超市，也是地震后北川县城里唯一没有倒塌的超市。震后它第一时间就被征用了，为大家尽可能的提供物资。但我们现在看到的其实都是4层以上的部分了，3层以下就全部垮塌。再往前走是教师公寓，教师公寓的背后是个小学，原本有400多名学生。
震时3层高的教学楼一下就塌了。县公安局的干警第一时间赶到救援，从废墟中救出了300多名学生。在5.12地震中，北川公安局有28位民警遇难。在遇难民警的纪念碑上，我们能看到，有的民警是1982年、1983年出生的。2008年地震发生时，他们才25、26岁。当时智能手机还没有普及，部分民警的档案资料在地震中全部损毁，再找不到他们的照片，纪念碑上就只能用警徽来代替了。这个小广场，平时大家在这儿溜溜弯、唠唠嗑，而地震发生当晚，上千名无法及时撤离县城的幸存者都聚集在这儿，在悲痛和恐惧中度过了黑夜。现在我们来到了北川县政府办公楼，原本有6层，地震时下面3层粉碎性垮塌，上面3层后仰倾倒，全县机关有1/4的干部遇难。许多干部在这片他们想要守护的家乡的土地上，在天灾面前却失去了自己的亲人。虽然同在老县城，建筑的受损形式却是大不相同的。有的楼已经粉碎性垮塌，完全看不出来原来的模样；有的只是玻璃碎了，窗户裂了，楼大概的框架还在；有的是1层下陷，上面几层还在。而且你看这个楼上下歪的起伏，它是跟着地震波走的。有的确实1层保存的比较完好，上面垮塌。所以说，北川老县城作为地震遗址保留下来，还具备很高的科研价值，为日后抗震建筑的设计提供了重要依据。08年，当时我还在上小学，然后学校也有组织给灾区捐款啊，给这边的小朋友捐文具什么的。我记得那段时间电视上天天都在循环那个歌，轻轻地碰着你的脸，为你把眼泪擦干，这颗心永远属于你，告诉我不再孤单，深深地凝望你的眼，不需要更多的语言，紧紧地握住你的手，这温暖依旧未改变。无论你我可曾相识，无论在眼前在天边，真心的为你祝愿，祝愿你幸福平安。5.12汶川特大地震中，大量建筑物损毁，北川县城几乎被夷为平地。如果说原址重建，那难度太大了。如果把地震后的原貌就这样保留下来，一来可以纪念那些在地震中不幸遇难的人，二来对于生者来说，也是一堂生命教育课。所以北川老县城原模原样的保留下来，又设立了博物馆和纪念碑。而今天我们看到的北川新县城是后来再选址又重建的。汶川地震留下的不只是伤痛的记忆，更刻下了无数普通人的勇敢与温情。有人逆行救援，有人彻夜守望，有人以微薄之力托起他人的生命与希望。正是在这片破碎的大地上，互助与坚守汇聚成了最坚韧的力量，让绝望中仍然长出重建的勇气。我们会记得那些伸出的手，流过的泪，紧紧相拥的瞬间，在灾难面前彼此扶持，这份人性的光芒将继续照亮前行的道路，继续行万里路，看见世界更多角落的人文力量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